大家好，那我们今天的时间就要准备开始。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场次有做录制，所以后续会再放在网络上。那再的话，我们今天线上有这个我们的朱经理会在聊天室中当中随时回答大家的问题。所以如果我们有任何问题的话，可以在聊天室中当中就是提出来。那我的简报可能会持续，我们的朱经理会线上就是回复大家。那我们如果有要查找的主题，也欢迎提出来。那我们的这个 EDS，它在我们去年已经进行了几个场次了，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场次算是回顾，然后呢，再针对这个主题检索跟关键字检索的不同，然后跟大家做一个就是分享。所以这个是今天的内容。那我们也不会用到两个一个小时整，所以如果有任何问题，都欢迎提出来，那我们先透过简报来跟大家做个说明。那今天的主题就是会提一下，跟大家再回顾一下这个发现或探索服务，还有我们的 APP。那再来就是今天的主题，那我们会上机做操作。那最后的话就是提问的时间。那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都在聊天室窗当中随时提问都可以的。那我们的这个 EDS 的话，在之前先让大家了解一下EBSCO 公司。那 EBSCO 这间公司的话呢，是1944年创立的，所以已经快80岁了。那我们的公司名称它不是一个英文单字哈，它是我们的创办人叫做 Elton B. Stephens EBS 再加上 Company 这样的缩写，所以这个是我们的公司的名称。那它都没有上市，是一个私人企业，所以现在还是他们家族在做经营，就是好像是那个女婿的样子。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我们公司提供什么样的产品给大家呢？我们提供的是资料库。那 EBSCO 公司呢，它不是一个出版社，所以你可能在 EBSCO 平台上找到很多的期刊、杂志、报告、电子书，好像是一个出版社，但 EBSCO 不是，我们算是一间资讯公司。那我们提供的这些资料库是跟各个出版社取得授权之后，放在 EBSCO 平台上。那我们有一个自制的平台叫做 EBSCO Host。那今天要介绍的是这个 EDS，它就跟原本的EBSCO Host 会有一点不同，它涵盖的就更广，比较接近大家常用的这个 Google 学术。那我们就会跟大家提一下它的这个不同。那这个发现服务或探索服务的话呢，我们透过一张简报就可以比较清楚的大概知道它的一个架构。好，那这边的话呢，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 EDS 探索服务的话呢，它一样透过一个单一的搜寻框，那我们可以查找到EBSCO 自家的资料库之外，也可以查找到各大出版社出的这个电子期刊。那这些期刊包含这个书籍的部分也有，然后呢，我们的这个主题它也有做这个比对的功能，等一下会跟大家提。那我们这些资料是哪里来的呢？那我们的资料除了 EBSCO 刚刚提到跟出版社取得授权之外，这个 EDS 它比较不同的是，它类似像 Google 学术。那 Google 学术是Google 它用这个机器人去爬取出版社的网页，然后呢把整个网页做成索引。那我们不一样，我们是跟出版社合作，把出版社就是提供的这个元数据 metadata 取得之后，放在 EDS 的平台上一样做成索引，所以我们的资料的话呢，不是去爬取的，所以它的资料架构会比较完整。所以今天的主题的这个，我们刚刚讲到主题的检索，它有办法达成也是这个原因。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我们搜寻的时候它连这个馆藏的目录，甚至是我们的自己的农事所的这个机构典藏，都可以一起做查找。好，那这个是它的特色。那我们所做的索引，它提供一个连接，这个连接的话呢，它会帮我们去做快速的
导引到有全文的这个网页，所以这个是EDS 它的一个就是主要的架构，它可以搜寻 EBSCO 公司提供的资料库，跟国外大部分出版社提供的电子期刊，然后我们的一些中文的部分也有涵盖在里面，所以这个 EDS 的话呢，它是类似像 Google 学术这样的一个整合查找的一个平台，所以如果我们有要搜寻的主题，它是一个很好的入口，让我们可以就是直接查找到我们要的这个学术性的资料，所以这个是比较偏向学术的搜寻。那我们也提供 APP，那这个 APP 大家可以很容易在 Play 商店或者是 Apple Store 当中找得到，就搜寻 EBSCO 这五个单字就可以。那大家找到就是这个五个字母搜寻之后呢，我们要经过一个就是认证。那认证的这个条件就是要先找到自己的机构，所以我们开启 APP 之后，它会要求我们找到自己的机构，我们就输入我们的就是机构名称，然后输入认证完成之后呢，可以看得到这边的搜寻，然后找到的结果，那你就可以一样做一个线上的阅读，甚至阅读 EBSCO 公司的电子书，也可以在线上做一个就是阅读或者是下载，然后就是 PDF 档案可以打开，好，那在使用的时候阅读的找到文章点进去会出现这个现在阅读，那如果是电子书的话，这个放大、缩小或借阅都可以做完成，所以 APP 它现在也蛮符合大家的使用的习惯，所以如果有需要的话，我们都可以下载。那要经过认证，那首先的话呢，就是 APP 要打开，打开之后呢，它可以去搜寻我们的单位名称，那大家可以就是直接输入或者是使用 GPS 定位。那 GPS 定位的话呢，它不是那么的准确。所以我们会建议大家用搜寻的比较快。那搜寻的话呢，我们搜寻台湾 HRI 哈，那你看我打错字 AFRI，它也是有找到。那找到之后呢，可以看得到我们的这个就是单位的名称，然后点连接您所在的机构，就会跳到 Open Access 的这个认证的画面。那我们输入这个账号跟密码，就可以直接使用这个 APP 了。那认证之后呢，它可以就是使用30天。那30天的意思就是说，你不用每次打开 APP 都要认证一次。这30天内，你可以随时用你自己任何的网络即便自己的吃到饱都可以。那这30天内，你就可以自由的做搜索。那如果我们就是超过30天的话，再认证一次，就是像这样子的认证一次就可以了。好，那接着我们就回到今天的主题。今天的主题就是要跟大家报告我们的主题跟关键字检索的这个差异。那这个差异的话呢，就是它主要的这个特色就是关键字跟这个主题词它有优点跟缺点。关键词的这个优点的话呢，就是其实就比较像是大家在搜寻 Google 一样。那搜寻 Google 的话，你想到什么就搜寻什么。所以，因为 Google 它是做网页的索引嘛，所以它等于是把这个网站的资料都建制成索引。那你搜寻的时候，就是很容易找到你要的这个词汇。那再来的话呢，它的缺点就是你可能多次尝试搜寻这个精准的词汇，那可能会发现很多是相关性没有很高。好，那 Google 它排序做得比较好，它的演算法做得比较好，它也是有人工的方式去加进去的。它以前在做这个索引的时候，他也会派真人去看他的搜寻的结果，然后再做这个分析，就是把就是检索之后，真人去看到他的结果到底相不相关，相关的他就去做一个标注。所以 Google 的学术或 Google 的这个搜寻，他做得比较好，就是他有去做这个演算法的这个加强。那我们的这个主题词的话呢，它比较偏向是学术搜寻。那这个学术搜寻的话呢，它的主题词通常就是在学术文献上会比较容易看得到。所以一般的 Google 或就是 Google 学术比较没有这个主题词。那它的主要的用途就是它会像大家现在比较容易理解的，就是这个 hashtag 这样的标签。那如果大家有
用 IG 或 FB 的话，你可能会在你的贴文下面加上一个标签。那这个标签就是早期的那个主题词的概念，就蛮接近的。那这个 hashtag 的话呢，它可以加在这个标签当中，所以我点这个标签就可以带出同样的就是相同标签的这个贴文。那主题词的话，它也是同样的概念，它就是在这一篇文章上加上一个标签，然后这个标签的话呢，它就是如果你可以用主题词搜寻，它会把每篇文章有这个标签的，也就是主题词这个标签的，它就会帮你带出来。那它主题词跟这个 hashtag 标签，它还有一个蛮大的不同，就是如果你用标签的话，你就是想到什么就打什么。那比如说我们有比如说我们这个标签，我现在做了一个贴文，那我就参加了今天的这个场次，那我就加了一个贴文，我们就打上这个，比如说农事所。那我打上农事所之后就三个字。可是如果你用另外一个同事，他也参加这个场次，他也发了一个贴文，他就标了一个农事所，或是标农业试验所，或者是标药毒所，那你就会发现同样的是可能是一个机构或一个单位，但是它的这个字词不一样，摘出来的贴文也不一样，因为它不会帮你去做比对的工作。那主题词的话呢，它就是解决了这个问题，因为很多的主题它是相似相近的，比如说这个汽车的英文就是 car 嘛，或这个 automobile，那你就会发现同样的这个英文的单字，它会有不同的写法。那有不同的这个写法的时候，那个主题词它就会去把它涵盖在一起。所以我们在做搜寻的时候，主题词它会带出比较下面详解。写的这个相关数比较多，就是因为它会把近同样意思的字词呢，做一个这个整理，做成这个主题词表。那因为它是有经过加工的，所以它不是每个新的词汇都有，所以你可能在网络上看到一个新词汇，或者是一个比较新的资料，去查一下主题词，它可能还没有收录，还没有建置进去。那这个就是关键词跟主题词的不同。那跟大家就是先开始提一下。那接着的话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下一个就是它的这个搜寻。那我们可以来比较一下。这个搜寻的时候呢，如果我们是用我们的 EDS，我搜寻 OECD，跟我在 Google 学术搜寻 OECD，他们的演算法不同，所以带出来的结果会不一样。首先来看总数的部分，总数的部分 EDS 带给我们的是300多万笔的资料，那 Google 学术的话是400多万笔，那我们可以看得到数量上的差异。那数量上的差异取决于你所做的索引的大跟小。那 Google 学术是跟这些学术出版社合作，合作之后再派他的机器人去爬取他的网页。那我们的这个 EDS 它的架构不是这样，我们没有机器人，我们是直接跟出版社取得授权，然后把它的元数据放在我们的这个索引当中。那我们的索引是可以增加或减少，就是我们不是只有一个索引。那如果我们有需要的话，在后台可以把我们需要的索引打勾，打勾之后，你就可以决定你这个池子要搜寻的数量是多或少。那你如果全部勾，就会很接近 Google 学术就找到很多。那你也可以不用那么多，因为我们受限于我们的研究主题或我们的单位的这个就是这个方向，可能就不会需要勾到全部。所以这个是跟大家提一下，我们的索引是可以自己去管理者是可以去做一个调配的。那 Google 学术我们就完全没办法。那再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搜寻的话，左手边的这个筛选条件会比较多。那 Google 学术的话呢，因为它是靠机器人去爬取这个网页的资料，所以你会发现它搜寻是蛮不错的，但是它没有办法让你用太多的方式去做
查找啊，筛选。那因为我们提供的是出版社的数据，所以这些数据的话呢，我们可以直接看得到这个就是出版社提供的数据，在查找比对的时候，精准度就会比较高。所以这个是使用的时候，因为不同的演算法，所以带出来的这个结果不太一样。这300多万篇可能都有涵盖在 Google 学术当中，但是排序就不同哦。所以这个是跟大家提一下。那再来的话呢，我们的下一个可以看到，我们的 EDS 它的资料架构是比较完整的，也就是我们刚提到，我们的资料是从出版社来的 metadata 元数据，也就是这一笔资料它涵盖什么？这笔资料它就涵盖了文章的篇名标题或者是书的章节、书的名称。当然作者来源就是刊名等等，这些都会有。那如果有些资料库，像这篇是来这个文章是来自于 Midnight 的，它就会出现这个 Match Term，就是这一个就是 Match 的这个主题词，还有文章的摘要，还有它的 Reference 参考的文献，然后呢它的 DOI 码等等。所以我们的这个 EDS 的文献的架构，那是因为来自于出版社提供的 metadata，所以它的资料会比较完整。那因为不是每个出版社都提供固定的这样的格式，所以出版社 A 可能提供的是这个，那如果是其他的，可能就会再多或再少。比如说，如果是心理学的资料库 Psychinfo，它就提供相当完整的资料的架构。所以这个是我们的资料的架构。那我们的资料架构因为注入的比较完整，那就相对的在搜寻的时候，你就有比较多的栏位可以来做搜索。或者是你在搜寻完，你就有比较多的筛选条件可以去做查找，这个就跟 Google 学术不太一样。那 Google 学术的话呢，我找到跟上一篇这一篇同样的这个刊名的文章，这个 A Rule of Innovations，那你可以看得到，在 Google 学术当中，你能看到的就是这些资料，那你没有办法看到这个文章的完整的架构，你必须点这个连接进到出版社的网站去。所以在 Google 学术当中，它把就是机器人爬取的资料做成了索引，但是你看得到的就只有这个资料而已。所以这个是 Google 学术跟 EDS 的不同。那我们来看一下搜寻的栏位，就可以看出我们跟 Google 学术的差别。从这边可以看出一些端倪。大家可以看得到呢，在 Google 学术，它其实一般的搜寻框之外，左手边那个三条线，你点一下，它有一个进阶检索。那它这个进阶检索，你可以看到，它在搜寻文章的时候，它有包含所有字词，完全符合至少一个。它基本上就是就是把你的关键字用在它的索引的这个资料做搜索。那这边有一个重点，就是字词出现之处，所以实际上，它在这个关键字，不管你是用哪一种方式，它就是搜寻文章的任何地方，就是它有做索引的所有部分，或者是文章的标题。那这边你就可以看得到，Google 的话，它爬取资料，它有一个 title 的部分，这个 title 在我们的 EDS 它一样有进阶搜寻。那它的这个文章的标题就是这个就是 title，所以在我们的这个 EDS 当中，这个 title 它可能就是文章的篇名或者是书的书名或章节或报告的名称，所以这个 title 就是文章的标题，所以只有一个是相符的。那再来是文章中的任何地方对应到我们的 EDS 的话，它是all tag 所有的搜索。那我们为了比较 Google 在 EBSCO 的搜寻当中，我们的内建就是搜寻文章中的任何地方，就是我们有做索引的，全部都会去做查找。所以这个是在它的进阶检索当中，你会发现其实它只有主要是这一些，然后下面还有你可以回传作者所撰写的文章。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的 AU 作这个 author 这个作者这个栏位，你可以搜寻作者名称。再来是你可以搜寻特定刊物，特定刊物你可以看到这个 SO 这个代码，你可以搜寻 journal title。我上面搜寻 journal title，下面打上关键字，我就可以限定在这个刊物名称的这个就是文内容当中去搜寻这个关键字。
那日期这个当然是有的，所以这个是可以看得到，从进阶检索当中呢，会发现我们的资料比较完整，所以你可以用比较多的方式多元的方式来做查找。那其中有一个重点就是这边有一个 AB，这个 AB 的话是摘要，这个摘要你可能会觉得没什么，学术文献都有摘要。那这个摘要的话呢，它其实很多人在搜寻的时候，我遇过他会用摘要 AB 来做搜寻，因为他会觉得这个作者他会在摘要当中写出这个文章的重点，因为你只能在就是一两百字当中就要写完摘要嘛，所以你会涵盖文章的起源，然后它的这个中间的重点说明跟它的结果都会写在摘要当中，所以有的人他随便搜寻就找到几万篇的文章，像刚看到300多万篇的文章，如果你搜寻摘要的话，数量会比较减少，因为它就会只限定在摘要这个栏位当中搜寻，它不会去涵盖到其他的，不会在文章中任何地方，它只会在摘要这个地方去做一个查找。那再来就是说什么文章有摘要？通常就是学术期刊会有摘要，一般的文章，比如说《天下》杂志、《时代》杂志，它不会提供摘要，学术期刊才有提供摘要。所以你用摘要搜寻，你还可以就是限定在学术的这个期刊的这个方面去做一个查找。所以这个是大家可能会比较忽略。那我遇过有的老师用过的这个 AB 的搜寻，那也提供给大家做参考。所以这个是在进阶检索当中我们的搜索，那我们的基本搜寻，就如果大家看了一个搜寻框的话，它基本就跟 Google 学术一样，它就是搜寻文章中的任何地方去做查找。那如果你希望搜寻的比较准确，那你是进阶的使用者，你就可以用进阶搜寻选择不同的栏位来做查找，你就不会迷失在几万篇、几千篇的文献当中，你可以搜寻的更精准。那再来的话呢，有一笔资料，这篇文章大家看到下面的 source，它这个是蛮多年前的研究。那现在来看，其实还是蛮一样的哈。那就会发现说，检索失败就是我们可能会把一般搜寻当成学术搜寻来做查找。那这样子的话呢，就是很容易导致搜寻会失败。那搜寻的失败的话，会分不清主要的原因就是分不清关键字的检索跟主题检索的差异。好，那这两个的话呢，就是一般的你可能一般输入一个你想到什么就查什么的主题的搜关键字。那如果主题的话，我们如果对主题的概念有一点了解的话，你用主题来做搜寻，那准确度就会再提升一点。好，那在这边的话呢，就是不当的使用布林逻辑或使用限制检索。比如说，我们都知道布林逻辑，大家都了解，引号的搜寻就是这种精确的搜索，但是你可能会误用，所以它也会找到你检索没那么就是精准。然后这边的话呢，用很多人就会用这个 OPEC，就是图书馆查那个查书的，他就会觉得，哎，这个是不是可以查单篇文章？好，那我们的 EBSCO 的 EDS，它其实就整合了图书馆查书的跟这个就是查找文献的功能，把它全部合在一起。那对读者来说就不会搞混，所以这个是一般搜寻可能跟学术搜寻会有点不同的部分，主要就是主题的这个部分就是大家可能会比较容易忽略。那这个布林逻辑在使用的时候呢，大家也都就是很清楚。那我们在建议搜寻的时候，最常忽略的是这个 or。那这个 or 的话呢，它是 for，就是它的概念是其中之一就是比如说我搜寻这个出埃及记，那我搜寻的时候，如果用 or 的话，它不是两个的交集，它是帮你把这个字的资料全部找出来，再帮你把这个资料的字全部找出来，然后呢全部丢给你，所以它找到的资料是最多的。那我们搜寻的时候，如果要扩大我们的搜寻的话，那你就可以用这种方式。那扩大搜寻很重要。因为最近都有这个，因为选举的关系，有一些文献抄袭的问题就很容易常常就是出现。那如果你搜寻的范围比较大，你可以从最大的范围慢慢限缩的话，你就可以避免这个抄袭的问题了。就是你写的文章跟别人其实很接近，那你不知道别人根本就写过这篇文章了。那如果你可以从最大的范围当中来做搜索的话，就可以比较避免这个问题，就比较不用用这个文献比对的这个工具。
论文比对的工具去做一个比对，你只要在一开始的搜寻能做到最大化的搜寻，就会比较就是准确。所以搜寻的时候，包含这个括号，如果你的字词比较多，在 EDS 当中也可以。所以就是再跟大家提一下这个 or 的用途。那再来是主题词跟关键字的检索的话呢，这个主题词它是怎么来的呢？它就是针对文献的内容。加上这个描述的词汇，所以它不是作者给的关键字。我们都会在就如果大家就是因为大家都研究员，你可能发表很多篇的文章，我们都会在上面加上我们自己给的作者关键字，但是它可能不是那么的完整。那甚至我们可能只打上中文，没有英文。那这个 subject 的话呢，它就是会针对这个文献的内容去做分析，然后加上这个主题。那再更进一阶的话呢？它如果是索引点的话，它会有上下阶层的关系，就是这个字跟这个字的关系，它也可以去帮我们就是展示出来。所以搜寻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做比较精准的搜索。那这个主题词或索引点的话，是很早期的产物，也就是说，在 Google 学术开始的之前的那个年代，就有这种主题词跟索引点。那他们的这个搜寻的话呢？如果我们做主题字的搜寻的话，你在搜寻的话，它的精确度会比较高一点。所以如果大家搜寜的话，可以试试看。那很多传统早期的这种摘要型的资料库都有这种主题词跟索引点。那我们如果用它的话，你在做文献搜寻的时候或者是你应用的关键字就会有一点不同。那再的话呢，就是主题词当中跟我们比较相关的就是像这个 mesh。那这个 mesh 的话呢，它也是主题词的一种，那或者是它也是一个索引点其实。那它的全称是医学主题词表，那它是由美国国家医学图书馆针对生物医学这个领域所建立的主题词。那这个主题词的话呢，它有就是一个特定的范畴。那个专家阅读文献之后呢，他会在那篇文章上面去加上这个主题词，那所以作者就可以用这个主题词来做一个搜索，而且他会列出字词跟字词之间上下阶层的关系。那这个 mesh 的话，大家应该都用过 PubMed。他们的网站上就有一个介绍，Mesh 有专门一个团队在做这个 Mesh 词汇。我上次看到他们的照片，大概十来个人，然后几乎大部分90%都有博士学位，就是专门在编这个主题词，就有一个团队在做制作。所以这边的专家阅读之后，就会就是加上去。所以因为它是人工添加的，所以它的这个时间就会需要一点时间去做建制。所以刚提到有些比较新的就没。没办法找得到，是这个原因。那这个 mesh 的话呢，在不同的资料库当中都有。那我们的 EDS 呢，它提供检索资料的品质跟深度比较广，是因为它做了比对的工作。那这个比对的工作的话呢，就是很多的这个学会，像刚刚的 mesh，它是医学、生物医学相关的。那化学的呢，物理学的呢，数学的呢，都有各自的主题词表。那你在搜寻 EDS 的时候，因为我们的书资料是来自于不同的出版社或学会，那他所用的这个主题词表或者是索引点，也都会提供在他们的元数据 metadata 当中。那我们的 EDS 呢，多做了一个动作，就是说我们把他们所提供的这个主题词表，哇，比如说心理学的有 Segginform，工程的有 Inspect 等等，我们把这些主题词表做了比对。那这个比对的话呢，我们就是做了一个比对的工作，也就是说，比如说这个例子，学习辅导工具，学习辅导工具当然这个是翻成中文之后的。那方程式中文的话，你可以看到，如果是在 Eric 或 MLA 这个主题词表当中，它使用的是辅导材料；在这个 GeoRef 这一个地理学相关的资料库当中，它使用的是教育资源；在心理学的 Segginform，它使用的是辅导媒介。当然这是翻译的啦，这些都是英文资料库。那你可以看到，另外在这个
教育学的资料库这边提供的是教学辅导工具跟设备，Mesh 当中用的是教学材料。所以今天如果我们没有比对的话，你会发现你搜寻学习辅导工具，你可能只会找到这一个哦，就是 Education Source 教育学的这个资料库的。那我们做的比对的工作就是说，我们把这几个资料库当中，它同样是跟学习辅导工具相近的主题，它会把它辨识成是一样的，所以你搜寻学习辅导工具，这些资料库当中有做这个标签的文章，你也会找出来。所以这个是 EDS，它因为接收到的是不同这个出版社提供的元数据或不同学会的，那我们做过比对的话，就可以达到就是跨资料库检索，而且是跨主题检索的这个方式。那当初我们花的蛮多时间去做这个比对的工作。那第一个例子是。像这个，就是它是一个抗组织胺的药物。那这个药物的话，如果你用这个字，会搜寻到很多。那如果是用这个的话呢，你会发现找到的资料很少。那我们的 EDS 它可以去做比对，就是这个药物，然后它的学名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去做一个搜寻。所以你看，如果是在我们的 EDS 当中做搜寻这一个药物的话，找到1000多笔的资料。可是你会发现，在搜寻的结果当中，所比对到的是它的学名，就是这个字，而不是这个字，所以它有做到跨这个主题词比对的功能，所以才会出现这样的结果。那如果是 Google 学术呢，它没有比对，所以你会发现这个资料找到的资料就是这个字有出现的，才会出现在这个结果当中，所以它才只有87笔，跟我们的EDS 差了1000多笔。那 Google 学术一定找到的比较多啊。是没错，因为它的索引量会比较大。那这时候呢，你就发现它还是找到这么少的原因，就是它缺乏比对这个功能。那我们如果是透过 EDS 的话，它帮我们把比对主题的这个功能就是有做到位了。那我们在做跨就是不同的来源主题词的时候的这个搜寻，可以搜寻得更完整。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今天的主题大概是这样子。那我们就以，因为我们在这个报名表上面看到，我们大部分都是药读所的这个同仁就是一半以上啊。那所以我们就用这个就是相关的这个主题来做搜寻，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这边的就是搜寻的话呢，我们如果有其他主题都欢迎打在这个聊天视窗当中。那这边的话是农药的皮肤刺激性评估。跟动物替代性研究方案的这个趋势，那我们可以来用这个例子来做一个搜寻。那我们就是透过刚刚的方式呢，就可以进到 EBSCO 的平台来了。所以大家可以在这边搜寻 EBSCO Login。那你点了 EBSCO Login 之后呢，请大家点下面的机构登录。那如果你今天人在院内或我们所内的话，那你基本上就会跳过这个画面，就会直接看到一个选单。那这边的话呢，我们这边的搜寻请大家要搜寻我们的机构名称如果大家就是一样跳出跟我一样的画面的话，你可以搜寻这个台湾这个农业，那就发现我们的农事所这边就会有这个连结，所以我打台湾 AGRI 就可以看得到了。那点了之后就一样，它就会去。跳出 OpenEssence 的登录画面，那因为我稍早已经登录过了，所以正常的话呢，它会出现的是一个登录画面，那登录成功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得到这边它有一个搜寻框，直接放在这里，这个就是我们的查询平台，或者是大家可以在下面的字母 A 到 Z 当中的这个 G 开头的找到这个 Go Live Band 的，所以就可以直接进来我们的这个。搜寻的页面，那接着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开始做一个查找。那我们因为都对搜寻很熟悉，所以我们跟大家提一下今天的主题跟关键字的查找。如果大家在我们的平台上这个界面语言，如果大家要切换的话，你可以把这个界面语言设成这个中文的也可以
那这边你就会发现，这个就是刚讲的关键字的搜寻。那关键字的搜寻的话呢，我们也会建议大家刚刚提到的布林逻辑。这个布林逻辑，你可能会觉得很麻烦，我怎么知道这个皮肤测试就是刺激它有哪些同义词？那你不用担心，之前我们也有提过，你空格加一个 or，你就会发现其他人在搜寻这个皮肤刺激的话呢，你就会发现其他人也会搜寻这个皮肤的反应。或过敏反应，那这样的话，你在做搜寻的时候就可以比较扩大你的搜寻，这就是我们刚讲的。那我们用关键字这样的搜寻，你会带出多少资料呢？300多万笔的资料。所以我们刚好提到关键字的搜寻的话，就是进到这笔记录的所有资料当中去做查找，所以会带给你 EDS 当中最多的资料。特别你又搭配了布林逻辑 OR，所以这个结果当中这个过敏反应或皮肤测试等等，都会出现在我们的搜寻结果当中。所以这个是搜寻的时候，如果是关键字的查找。那如果大家要比较进阶的话呢，可以看得到这边有一个进阶检索，进阶检索当中呢，就可以看得到这边就会有栏位，这边就会有主题术语。这个主题术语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我们会做跨主题库的这个就是比对的这个功能就应用在这里。那这时候如果你用主题搜寻，那你点了检索之后，就不会出现刚刚的300多万篇的文章了，现在只有4万多篇，所以就比较友善一点了，就不会花太多时间在搜寻上。那这4万多篇的文章，它是搜寻主题这个部分，那你就可以看得到这笔资料，我就点第一笔哈，这是 CAB 的。那我们点这笔资料进来，这个就是我们刚提到的这笔资料的架构、文章的篇名、作者、主题、术语，它就有点像是我们刚讲的 hashtag 这样的标签，就放在这里。那因为它是超连接，所以其实你点了之后，它会帮你带进去做搜索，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这边搜寻的这个结果就会出现在这。那因为它注入的蛮完整的，所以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做这个主题的这个搜寻。所以我们会建议大家，主题的搜寻的话，跟一般的关键字查找，就是这个如果不选，就是我们刚的关键字搜寻全部的部分，那你就会找到非常多的资料。那再来，我们刚刚有提到摘要的搜寻，这个 AB 这个搜寻的话呢，点选之后，它会只搜寻摘要这个部分，所以这边的摘要的话呢，它搜寻的是就是30多万篇的文献。所以搜寻的时候呢，跟大家提示就是在进阶检索当中，你会看到比较多的栏位。那如果我们搜寻的话，我们是希望从最大的范围当中做搜寻的话，就会建议大家都不选，或者是就是选这个全文是一样的概念。那如果你希望比较精准的话，可以搜寻主题术语。那这个主题的部分，我们也有做过主题的比对，所以可以直接在这边做一个显示。那再的话呢，这一个就是摘要，也是我们另外的建议，就是如果你要搜寻的是学术文献的话，你也可以试着用这个摘要的方式来做一个搜索。所以这个是跟大家提示一下这几个重点的部分。那我们的搜寻的预设值都是相关性排序，所以如果你希望按照日期来排序也是可以的。那找到的结果、年代的部分都可以做筛选，那你可以用拉的。好，那或者你要看近5年内的，你也可以用这个输入的。好，那或者是近几年的，你可以用这个拉取近10年的。那这边有个2023，这个2023不是系统出错，现在才7月，怎么就有2023的资料？好，那因为我们刚刚提到，我们这些数据是哪里来的呢？是出版社来的。那出版社它出的卷期，如果它压在2023的话，你就会看到2023这样的字样，所以它不是未来期刊，是出版社它的这个卷期有时候会压在后面，或者是它是年刊，它是年刊，但是它已经出了，或半年刊它已经出了，它就会压在明年的日期。所以这个是跟大家提一下这个日期的部分。那再来的话，我们搜寻的这个结果呢，这边有一个机构
就是馆藏only。那这个机构馆藏 only 就是我们的这个呢单位自己的这个研究的成果，你也可以做搜索，所以你可以看得到有一笔，那你可以点这个 online access，那它会带我们到就是我们自己的这个农事所的这个就是学术典藏我们自己研究人员发表的这个资料，你也可以直接在这边做一个就是去做一个下载，所以这个是搜寻的时候，这个 EDS 它不只是搜寻国外的，还有中文的文献，它还可以去帮我们把我们机构内的这个农事所的研究做一个搜索。那我们这个条件值在左手边这个叉叉可以把它移除掉，你就可以恢复上一个动作，所以就不用按上一页。有时候上一页按太多可能会有一点混乱。然后呢，这个出版日期你不要的话，可以再点一下叉叉，它可以再把它做一个调整。那再来的话呢，接下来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这边的话呢，你可以看得到有这个主题的部分。那这个主题的部分的话呢，你就可以做一个参考。那我们再换一个字词，换一个字词的话，它可以点新检索，它会帮你把字全部清掉，然后我们来做搜索。我搜寻农药，搜寻农药一样300多万篇的文献。那你可以在主题这边点显示更多，会显示前面的这个资料会看得到跟农药有关的主题除草剂相关的这个主题。所以如果你要看农药跟除草剂有关的主题，你可以把它打勾，然后再看一下有没有其他的这个方式比如说它的毒性你都可以做一个勾选。那勾选之后呢，按更新，它会帮你把你勾选的主题做一个筛选，然后显示在这里。那我们的这个主题的话呢，一样可以把它移除掉。那这边为什么要点显示更多呢？因为如果你只点只勾这个的话，它会马上去做更新，你来不及点第二个。所以如果大家有多个主题要做勾选的话，这边的栏位都一样的。你有多个出版商要做勾选的话，请大家点显示更多。那比如说，我就只常看几个出版社的资料，比如说 Springer 的，或者是 Wiley 的、Elsevier 的，你也可以在这边做一个勾选。然后语言的部分也可以看得到那这个语言的话，就是它提供的数据是标注哪一种语言就会有。所以如果是中文的话，它可能会写 Chinese 或简体中文或繁体中文或中文这样子，依据来源的不同。那它的重点是下面还有一个内容提供者那我们再重新检索一次给大家看一下。如果是内容提供者的话呢，你还可以进一步的去筛选这个文献，比如说点显示更多。像刚刚的那一笔资料的话，我们看到到了我们的农事所的机构典藏有它发表在 SCI 的刊物上。那你搜寻了这么多结果，我可不可以把 SCI 的挑出来？可以，我们点名称。按一下字母来做排序，那这边就会出现 SCI 跟 SCI、SCIE。那你可以把它打勾，打勾之后呢，或 Science Array 你也可以把它做勾选。那勾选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得到这边的这个搜寻的这个结果，也会是挑选出是 SCI 或 SCIE 收录的这个文献。所以这边的文献的话呢，是有挑选过后的，就是 SCI 或 SCIE 有收录的，所以代表它会有一定的这个收录的品质。所以跟大家提一下，这个是搜寻的时候会常用到的一些部分。那如果要取得全文的部分的话，那当然有很多的这个来源，可以透过 Full Text Finder 或者是这个免费的话，像 Open Access 全文，或直接点这个 Springer，所以很多的管道可以带我们去就是取用。那每年出版社就是我们单位订购的电子期刊可能会有变动，所以如果我们有变动的话就是你点过去可能会发现会没有办法看到全文，你要购买单篇的文章，那可能再跟我们反映一下，我们去更新就是最新的这个我们单位订购的这个电子期刊，没有订的话呢，可以做一个调整。
所以这个是今天的我们的主题，就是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的主题的搜索跟关键字的搜索，它主要的不同。那你在进阶检索当中就可以看得到，它会有这样的栏位，好，那包含 A、B，大家都可以使用看看。那下方这边呢，它一样有这个条件值会有更多，好，那这个更多的话呢，你还可以看得到就是不同的这个就是日期也可以去做一个筛选，或者是同侪评鉴 peer review 的期刊也可以做一个查找，所以我们提供的就是数据，因为比较完整，所以可以提供给大家不同的方式来做搜寻。好，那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的主题。那最后的话呢，我们就看看大家是不是有任何的问题关于今天的简报。那如果大家有任何的问题的话，都欢迎提出来。